大家好，我是饼干同学。年底了，又到了买酒需求非常旺盛的时候，肯定有很多朋友考虑要买奔富这个品牌，但奔富的 SKU 非常的多，不下200个，真的会挑花眼。我之前的工作中呢，做过很久的采购，经手的奔富呢也有一个小目标了，所以我想从我的角度和大家分享一下奔富这个品牌到底厉害在哪里，以及我会怎么选购。产品比较多，视频可能会分为几期，如果想看结论的朋友，可以直接拉到视频的最后。首先，我们先认识一下奔富到底有多少产品线。奔富看似是一个品牌，实际上是由许多子品牌组成的。参照奔富母公司 TWE， 也就是富益集团的品牌策略，我做了一个简单的表格。表格的纵坐标是价格，横坐标是品牌线。我们会看到，现在的奔富有6条产品线：比饮系列、麦克斯系列、酒窖珍藏系列、奔富1号系列、扣蓝山系列、加强酒系列和一些不定期发布的限量款。常规产品线里，定位和定价最高的还是奔富旗下的奔富，又被称为饼系列，是奔富最重要的产品线，最被大家所熟知的产品也都在这里面。那这期我们就先来说说饼系列。虽然奔富是一个诞生于澳洲的品牌，但仅饼系列的产品已经不只有澳洲产的奔富了，还有法国、美国和中国产的产品，价格从200到6588，总计20多款酒。但只有3款产品被品牌定义为旗舰款，分别是冰95格兰许、冰144雅他纳，还有冰707。这3款酒的核心风格完全不同，是理解奔富这个品牌的关键。3款酒都是用奔富收来最好的葡萄酿造，并且分别指向奔富的3个酒庄风格。那么怎么才算是最好的葡萄呢？奔富的酒庄特色之一就是混酿。根据 TWE 集团23年的财报来看， TWE 在澳洲只有 30% 的葡萄田是自有的，其他大部分的葡萄都是从酒农处采购的。这在葡萄酒的世界里其实挺特殊的，因为我们所知道许多传统的名庄酒，比如说像拉菲、罗曼尼康帝等，都会特别的突出自己的葡萄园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而在奔富的酿造理念里，比起园子的特殊性，它把更多的注意力放在葡萄本身的质量，只要把高质量的葡萄放在一起酿，就能酿出好的酒。所以奔富有一套自己的葡萄质量划分体系。奔富会把收来的葡萄分为 A 到 C 级别， C 级别对葡萄的要求是健康并且成熟，用来酿造扣蓝山等入门款的系列，而酿造旗舰款所用的葡萄被定级为最高级 A1， 对葡萄的标准要求要高出很多，不仅是要健康成熟，还要有更复杂的香气、深厚的浓郁度和更深邃的颜色。而那些能种植出 A1 水准葡萄的酒农们会被列为 Grange Growers Club 格兰许种植俱乐部。所以简单来说呢，奔富越高级的酒，葡萄质量就越好，酒的滋味就越浓。回到3款酒本身的风格，冰95格兰许是以设拉子葡萄为主的，会混合通常不超过 8% 的赤霞珠，并且在全新的美国橡木桶陈酿，有蓝莓、水果糖、可可粉、紫罗兰、百里香混合在一起的甜美花果香，复杂而饱满，刚开瓶就很抓人，风格是妖艳奔放。冰饮707表现的是澳洲赤霞珠的特色，100%的赤霞珠酿造，浓郁的黑醋栗、桑葚、甘草、皮革的风味，香气更内敛，但有更多的单宁和酸度，在口腔中更有结构感，风格是古典雅致。冰144雅他纳是唯一一款干白，100%的霞多丽酿造，葡萄柚、青柠、香草、白桃等味道，拥有酸爽清脆的风味和舌苔上些微油润的触感，展现的是澳大利亚冷凉产区霞多丽的样子，风格优雅灵动。在这3款里面呢，我个人觉得冰144的性价比很高，主要是因为霞多丽这个品种价格区间很大，50到20万一瓶的都有。在霞多丽的世界里面呢，冰144不算贵，拿它和其他同价位的霞多丽比较呢，我觉得比很多勃艮第的名庄质量要好。冰95格兰许和冰707的质量不相伯仲，更多是风格上的区别。2款酒的性价比都不太出挑，主要是因为他们这个价位的干红竞争对手实在是太多了。而在介绍其他酒款之前呢，格兰许的背景故事是特别要提的，因为这款酒几乎改变了奔富的命运，奠定了奔富作为澳洲一哥的地位，也影响了后面要介绍的所有的酒款。当然了，如果只想看产品推荐的话，也可以直接跳过这一部分。1844年，克里斯多夫·洛神奔富和玛丽奔富这对夫妇移民到澳洲，创立了奔富这个品牌。奔富的名字也源于创始人的姓氏，而第一款格兰许是酿酒师 Max Struber 在1951年酿造的。因为奔富夫妇移民澳洲后最早住所的名字叫 The Grange， 所以起这个名字是为了纪念创始人。这款酒的发布可谓是一波三折。1950年呢，刚才提到的酿酒师 Max 被派去欧洲出差学习如何精进加强酒的酿造，
和盘点奔富在欧洲的仓库，正好途经了波尔多。西方人也不是一开始就喝干红干白的，当时呢，在葡萄发酵的过程中添加烈酒的工艺酿造的加强型甜葡萄酒才是市场的主流。嗜甜是人的天性，一方面甜味酒大众接受度高，另外一方面以当时的技术来说，这种工艺酿造的酒不容易变质。Max 本是去精进这种加强酒的酿造的，但偏偏到了波尔多参观了诸多名庄之后呢，让 Max 的酿酒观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他发现原来只要种植和酿造得当，酿酒时也不需要添加烈酒，也不需要留有残糖，就可以做出质感高级而且能陈年20年以上的酒。他突然觉得这种酒才是未来，加强酒不是。于是他脑子里就全是这个事儿，决心回到澳洲要酿一款一鸣惊人的高品质干红葡萄酒。Max 回到澳洲后立刻就开干了，并且隔年在1951年第一款实验款的 Grange 就被酿造出来了，并且他不断地做着自己的小实验，想方设法把葡萄里面最大的风味萃取出来。这个大招呢一憋就是5年，直到1957年他决心让高层们试一试这个酒了。但可惜事与愿违，高层们喝到这个酒后非常不能理解，有人觉得这就是个不甜的加强酒，没什么好喝的，不会有市场。这也可以理解，打个比方，如果整个市场上大部分人都是习惯喝奶茶的，突然让大家喝纯茶，肯定会觉得又干又涩，味道很淡，心理上和口味上都会有非常大的落差。所以董事会立刻叫停了格兰许这个项目，不允许 Max 再继续酿造了。但如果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呢，就可能没有今天的奔富了。Max 相信自己的专业能力和品味上的前瞻性，他明面上同意叫停这个方案，实际上和同事们非常保密的偷偷酿造格兰许。项目上没有拨款，他就想办法从库房里面调拨那些盈余的材料来偷偷酿酒。有机会就把之前酿的格兰许带去一些食品和酒业协会、牛排馆和勃艮第俱乐部让大家尝，倾听大家的反馈。就这样，他又偷偷持续酿造了3年。57、58、59年的这偷偷酿造的3年，现在被称为 Hidden Granges， 被封尘的格兰许。直到1960年，就像奔富夫妇一样，那时候更多的欧洲人移民到澳洲来定居，把在欧洲养成的喝干型酒的习惯带到了澳洲。这时候董事会发现市场要大变，意识到了格兰许的重要性，终于重新启动了这个项目。经历了51年到60年整整9年格兰许酿造的技术沉淀，奔富立刻就领先整个市场多个身位，以极快的速度做出了转型。基于格兰许的经验呢，诞生了奔富至今还很热卖的许多冰系列产品。格兰许这款酒本身因为它极高的质量，也获得了很多国际上的认可。二级市场和拍卖行里，老年份的格兰许一直是常客， Max Schuber 的名望也一飞冲天。每个人可能只是公司的一个螺丝钉，但是基于自己的专业能力，有些正确的事情是只有自己才能看到的。虽然是打工，但是不只为了公司，而是有野心的为自己去做一款产品，让 Max 不再只是一个公司的螺丝钉，而是这个行业的领路人。奔富的历代高管的名字大家可能都不会记得，但是 Max Schuber 在澳洲的酒业已经是如雷贯耳，所以格兰许这款产品是了解奔富产品脉络的一个关键。虽然贵，但是不是还挺值得喝一喝的。而之后要介绍的许多饼系列的产品，就像是格兰许的徒子徒孙，让我们根据价格从低到高的顺序，继续说说其他的产品。首先是整个系列最入门的产品饼2、饼8、饼28。饼2和饼28是奔富酒厂60多年的老员工了，也是 Max Schuber 在格兰许和圣亨利的基础上打造出来的酒款。饼8呢，2003年才发售，所以要新很多。因为都是入门款，所以风味都比较简单。饼2是覆盆子可可豆，整体偏红色水果一些的味道。饼8因为有赤霞珠，所以偏桑葚、松针之类的香气，会有多一点草本的味道。饼28100%麝拉子，是蓝莓李子的味道。3款都是比较简单的酒。要我选的话，我会推荐饼28，喝起来果味扎实浓郁一点，比较讨喜。然后是280到428这个价格段，这个价格段的产品就多了。饼51雷司令，饼311霞多丽，饼21歌海纳，饼138 SGM 混酿，饼23黑皮诺和饼128麝拉子。挑这6款酒，我觉得主要就是看风味偏好了。首先是2款白，饼51和饼311的区别是，饼51是高酸通透的风格，饼311是偏圆润旷感的风格。饼21和饼138的酒精度都偏高，饼21表现的是更多红色水果的味道，像是蔓越莓呀、覆盆子啊、草莓这样的味道。然后饼138会更讲究草本的味道、药材的味道和红色水果味道的堆叠，
所以鼻音138喝起来更老成一些，鼻音21喝起来更轻盈一些。鼻音23是一类典型的澳大利亚黑皮诺风格，主要表现的是像车厘子、蓝莓这样子的深色水果的多汁感，以果味为主。鼻音28是所有这些里面最热卖的，表现的是扎实的平衡感，拥有非常浓郁的像桑葚之类黑色水果的果汁感和橡木桶带来的烘烤风味。然后到了385到1080这个价格段，分别有 Reserve 鼻音 A、鼻音150色拉子、鼻音389赤霞珠色拉子混酿、鼻音407赤霞珠。这4款酒就有意思了。首先是 Reserve 鼻音 A， 是一款干白，这款酒比较小众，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是100%霞多丽酿造的。整串压榨自然发酵，一般来说会有50%左右的高比例的新的法国橡木桶陈酿，有柠檬、葡萄柚、打火石、香草的香气，延续的是雅塔纳的风格，品质很好。年份会写在字母的前面，比如说22年采收的葡萄，那酒标上就会标 Reserve 鼻音 22A。然后是鼻音150，也是一个冷门宝藏款。鼻音150的定位是表现巴罗萨产区的特征。巴罗萨谷呢，在澳大利亚的南部，是澳大利亚可能最知名的一个葡萄酒产区了，以生产极其浓缩饱满的色拉子闻名，非常有辨识度。所以奔富呢，专门为这个产区做一条产品线，鼻音150就是这条产品线当中的一员。鼻音150用的是100%巴罗萨产区的西拉，也就是色拉子，没法桶混酿，有些年份呢还能抽风拿个 RPWA 的96加的考分数，但是远没有389和407有名。质量上呢其实是旗鼓相当的，所以相对来说它的性价比是很高的。然后就是鼎鼎大名的389和407，因为供小于求，所以经销商采购经常是需要搭售其他酒款才能买到。鼻音389也是 Max Schubert 的名作之一，1960年就发售了，被称为小格兰许，但它在国内的知名度其实是远比格兰许大的。赤霞珠混合近1半比例的色拉子，虽然这个酒已经很火了，但这个混酿的方式其实在整个葡萄酒世界依然算是比较独特的一种混酿。389比407有更高比例的新橡木桶，果酱啊、烤坚果、烟熏的味道，香气十分奔放，水果炸弹的风格。鼻音407呢，最早发布的年份在1990年，实际上比389晚很多，100%的赤霞珠酿造，20%左右的新橡木桶，每桶法桶都有用，非常成熟的黑土里雪松的味道，单宁结构扎实，风格和707很像。389和407就像是格兰许和707，更多是风格上的差别，质量上很难说高低。非常推荐的是鼻音389，这酒实在是太讨喜了，是不怎么喝葡萄酒的人也会喜欢的风格，路人缘非常好。大家看到这里可能发现了，同样的品价格区间特别的大，肯定疑惑到底看哪个价格为准呢？我简单解释一下，因为 TWE 对奔富的品牌定位是奢侈品的打法，所以溢价和品牌的控价会逐年增高，所以上限的价格基本上就是官旗的定价。但是呢，海外和国内有很多的经销商手上还有库存，他们不一定会遵守品牌的控价来卖，导致价差比较大。我个人认为呢，都买品牌货了是吧？买奔富了，真货比便宜更重要。所以大家在没有特别值得信任的自己的渠道的情况下，还是优先选择有官方背书的渠道购买。然后1000元左右的价格段里面一共有3款产品，马格尔庄园圣亨利 RWT 鼻音798。第一款马格尔庄园100%色拉子酿造，是很多人都不知道的一款酒，算是一个隐藏神酒，我强烈推荐。上面有提到奔富的大部分的酒是收果农的葡萄来酿造的，而不是自己的田。但是马格尔庄园是创始人夫妇在澳洲买的第一块葡萄田，和奔富的成立年份是一样的，都是1844年，一直有品牌在直接管理。据说葡萄的质量非常的好，从酿造的数据里面可以看出一些端倪。90%的新法国橡木桶，10%的新美国橡木桶，19个月的长时间陈酿，果实不好是不敢下那么重的桶的。唯一的问题是这款酒必须去澳洲拜访奔富酒庄的时候才能买，所以如果大家下次有去澳洲旅行的计划，一定要把这个行程安排上。圣亨利是瓶系列中的一个异类，和马格尔庄园一样，是少数没有编号的瓶系列产品，也是我自己买过最多的奔富。奔富的很多酒款都非常注重橡木桶的香气，而这款酒用的是100%的旧的大橡木桶陈酿。用旧橡木桶的结果就是香气很少，但是单宁会因为陈酿产生变化，所以呢，这属于一个返璞归真的一款酒，表现的是更多葡萄本身的蓝莓、桑葚、紫罗兰的花果香，反而很耐喝。
2WT 丙798是100%来自巴罗萨谷的设拉子，50%左右的新橡木桶。第一款的年份呢，在1997年。RWT 的意思呢是 Red Wine Making Trial， 红酒酿造实验的意思，但现在这款酒已经算是常规款了。喝起来呢像是丙150的升级版，拥有李子、黑莓、甘草的风味。同样的设拉子和格兰许389这些风格不同，798的香气上呢没有那么华丽，但是口感更厚实，会有更多的肌肉感。我会推荐马格尔庄园和圣亨利。马格尔庄园是因为它性价比实在太高了，圣亨利呢是因为它非常的独特，它可以让你看到不一样的奔富。然后来到美国产的冰系列，包含丙600、149、704和最高线的丙98 Quantum， 这款都是以赤霞珠为主的产品。丙600和丙149的葡萄100%都来自于美国的葡萄园，其他两款呢来源都是澳洲和美国的跨国大混酿，所以呢酒标上会特别标注 Wine of World 世界之酒。当然在美国的葡萄园里有些藤也是从奔富的两块名园卡利姆纳和马吉尔嫁接的，马吉尔就是我们刚才说的马格尔庄园。原本呢美产奔富刚好是澳洲高关税的时候用来补充市场的，现在澳洲线产品回归后呢，美产奔富的地位就有点尴尬了。丙600和丙704刚好是对标丙389和丙407的，价格也差不多，味道也很相近。我印象中呢，丙600和丙389喝起来非常的像，但整体来说呢，还是澳产的389和407更细致平衡一些。美国线的产品呢，还需要时间打磨，过几年后呢，估计他们的质量也会越来越好。然后这里面的丙149和 Quantum 呢，我没有喝过，也没有重点在国内销售，能买到的渠道也很少。以后如果有机会喝过的话，我再给大家推荐。然后是法国的两款 FWT 585和 Doros。FWT 的意思是 French Wine Making Trial， 算是奔富在法国波尔多的一个新的尝试。两款酒都是在波尔多酿造，并且都是比较典型的波尔多的混酿配比，赤霞珠为主，有时候会混一定比例的梅勒和小味多。里面 Doros 这款产品非常有意思，为什么叫 Doros 呢？是因为这款酒是和法国当地的一个酒商叫 Doros 合作酿造的。这一款酒不仅是一个澳大利亚和法国的跨国混酿，又同时是一个多年份的混合。最后呢是中国产的奔富 CWT 521，不像是美产和法产的奔富，这次不和澳洲的葡萄做混酿了，是中国内部的大混酿，用的是香格里拉的赤霞珠和宁夏的马瑟兰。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尝试。宁夏的葡萄呢，果味足，滋味饱满甜美，但有时候呢太过浓烈粗糙，并且呢活味比较短。云南的葡萄呢有更多的质感和结构感，刚好可以互补。产品的定价呢在1000多，有很多的草本的味道和成熟的黑色水果的味道，品质还是不错的，但是性价比确实差了些。基本丙系列的主流产品就介绍完了，下次来介绍一些特殊的限量款产品和一些其他的产品线。初次做视频呢，一切都比较粗糙，希望大家多多包涵，谢谢大家收看。